宣读台湾民政府的主张及立场。一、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三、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四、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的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全体请坐下。这节课由温承志讲师为我们讲课，请大家掌声欢迎。各位同心学员，大家晚安，大家好。好，今天天气很冷哦，十度，对不对？跟这有没有关系？十，好，没有，那轻松一点。今天是2月10号，那各位，我问一下，你从高雄来的请举手。高雄州来的请举手。台中的请举手。好，台北的。好，谢谢。有没有宜兰的？OK， 好，谢谢。各位对自己会在哪一州知道吗？您在哪一州？他是高雄州是吗？他是户籍是在高雄。好，那我顺便问一下，那个你上过初级班的请举手。好，今天第一次来上课请举手。OK， 他有点紧张，没关系。初级班没有上过，那我们高级班先上。那你今天如果初级班没上过的话，可能有一点吃力，因为我们讲的比较深一点哦。那没关系，那大部分人都上过初级班。那初级班下礼拜你再来上补一下哦。好 ，OK。那我们基本上上过高级班的人，大部分初级班都要上哦，因为初级班比较基本一点。那高级班比较深哦，谈到主权啊、主权权利、主权义务哦，那个比较深一点的哦。然后初级班两个重点，大家还记得吗？第一个，占领不得移转主权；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很好，哦，都还记得哦。OK， 那简单介绍一下，如果你还不了解，那。没关系，现在跟你讲什么叫做台湾民政府，大家再复习一下哦。什么叫台湾民政府？台湾民政府就是根据战争法，由美国军事占领地的本土台湾人，也就是日本台湾人。为什么叫日本台湾人？来，我们看到右手边有两幅图，那一起看好吗？哦，这两幅图呢，是当时2010年台湾民政府在华盛顿 DC 办酒会的时候。美国的相关单位把这两幅图经由参与的人员转交，要做什么？送给秘书长。那刚好秘书长在2014年开始研究台湾的国际地位，哦，台湾的法理的情况，那整理出来的就是那两本书，哦，您手上已经有的请举手，《新台湾论》。好，谢谢。新台湾论这两本书是秘书长根据国际的法理，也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哦，包括刚刚我们在司仪所念的台湾民政府的主张里面有提到，哦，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那当然还有什么占领法、代理法，包括跟台湾有关系的条约，哦，像我们以前在殖民体制下所上的教材所研读到的什么马关条约，再来是什么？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日本天皇陛下在1945年的8月15号
像美国总统杜鲁门投降，那接受什么波茨坦宣言。那在八月十二号、八月十五号投降之后，在九月二号，在日本的东京湾密苏里舰，那当时由麦克阿瑟主持，那签订了什么投降书？大家这个时间点要记得投降书。那谁代表参加签投降书？还记得名字吗？重光葵，哦，三重的重，光亮的光，葵就是向日葵的葵，哦，重光葵，这几个重要的重点。然后在1951年的时候，在美国旧金山签订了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还记得吗？那一天什么时候？1951年的9月8号。那什么时候生效呢？1952年的4月28号生效。什么叫做交战国军事占领日？也就是 ROC 殖民教材里面跟我们讲的台湾光复节。有没有台湾光复节？没有。台湾是谁的？凭什么？还记得吗？因为马关条约很清楚的告诉我们，条约上面已经有写抓逃抓回来跨清澈北抓欧一。马关条约头前天一行写啥？大清帝国大皇帝以大日本帝国大皇帝为着和平所订立的条约，皇帝对皇帝所签订的条约。大清帝国皇帝把台湾澎湖包括哪里？奉天，也就是辽东半岛，在马关条约的时候割让给日本天皇，而且这割让是什么？永久割让。永久割让，什么时候？为什么那个台湾澎湖跟奉天？那我们知道奉天是谁的发源地？清帝国的发源地。那发源地大家记得《万国公法》里面有讲到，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不可以割让。什么样性质的土地可以割让？对，殖民地，也就是拓殖地。那当时清帝国在台湾澎湖只是有什么？就是中央山脉以西六个屯垦区，从北到南，他没有整个全部台湾岛都是殖民，没有，哪个部分是空缺的？中央山脉以东，那个地方是谁的传统的地方？高山。哎，我们的使用名词记得，你有原住民就有新住民。你有原住民就有新住民，新住民住久了，他会不会跟你讲我也是原住民？会不会？会啊。所以我们使用正确的名称，高山。在平地呢，平埔。那我们在初级班也有提到，我们的在国家地理频道，我们相信在 第四台有线频道里面，你都会看到一个四方形这个频道。那国家地理频道它透过多年的透过 DNA 的检验归纳出来的结果，就是从我们有一条脉络，我们顺便复习一下哪一条脉络 ,MV74, 在非洲的东部，在多久之年呢？多久之前？六万年前的时候，冰河时代。那时候冰刚刚融化，然后到时候那时候海并不是那么多那么深，所以一般大概步行比较靠近海岸的地方都可以走得通，所以人类产生什么迁徙，往东边迁徙。那迁徙到经过印度半岛，就是也就是波斯湾那个半岛，阿拉伯半岛到印度半岛，透过东南亚，然后再经过什么南海那边上来到台湾 Okinawa 日本，进入什么朝鲜半岛，再进入现在的中国这个领域。哦，那是谁是谁的祖先？起源地，六万年前从那边开始迁徙，在39600年前，也就是大约40000年，在哪里定居？台湾这个土地。哦，那现在日本现在国内大部分也慢慢去了解到，甚至他们有什么来寻根，来台湾寻根。那最近我在网络上到了解，就是有些资
料开始在透露，可能地球上最古老的人类就是在这个岛上佛摩萨。哦，这个资料目前还需要考证，哦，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到网络上查一下到底谁是最早的祖先，尤其是南岛语系很有趣哦。那时候初级班的时候跟大家讲，最北边是佛摩萨，那边的人要怎么称呼？佛摩萨，哦 ，Formosa 后面加个 N， 代表什么？在这个土地上的人，不是台湾 ese， 哦，所以这跟大家可能稍微想一下，什么叫台湾 ese？ 台湾，我们在那个初级班有一个吴雨木吴讲师，我相信大家都有听过课，他有跟你讲台湾的包括哪些范围，有没有？台湾跟澎湖到那里，整个区域，金门马祖也全部合在一起，通通叫做什么？台湾，哦，也就是正式台湾的范围。那法理台湾呢？什么叫法理台湾？台湾澎湖、新南群岛三个部分，属于谁的？日本天皇的，可不可以独立？不可以，所有权是谁的？日本天皇。所以我们刚刚看到你的右手边这两幅图，各州的办公室跟郡办公室，你可以看到这两幅图上会有写两个字。左边那一幅图，我们一起看好吗？左边那一幅图上面会写什么？日属。左边呢？右边呢？美战。那么刚刚诗雨所念的台湾民政府的主张，第一句话已经很清楚了。我们的主张是不是自己很高兴的，自己编的？是吗？不是，一句话开宗明义就已经告诉大家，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所以台湾民政府追求的目标是不是台湾独立啊？不是，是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我们该是什么样的形态，什么状态，就恢复到历史的原点。为什么？现在的台湾有没有正常？不正常，甚至每个人的价值观、对国家的认同，甚至是对日本天皇的效忠的最主要的观念，根本没有，甚至是讨厌当日本人。为什么？因为殖民教材里面很彻底的告诉所有的人，日本人很可恶，因为有什么？南京大屠杀，各位，你知道南京大屠杀是假的吗？来，我们看一下官网《南京事件调查报告》，讲师要提供给各位，我们一定要什么？要有一个研究法理的精神，要深入，要去了解我们的名分在哪里。我们讲到台湾民政府的主张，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依据什么？台湾民政府的成立是依据战争法，由被占领地的日本台湾，就是本土台湾，成立一个政府叫 Civil Government， 这在战争法里面就是民政府，战争法的名字可不可以改成台湾自治政府、台湾国政府、台湾独立政府？可不可以？不行。台湾国政府独立，独立什么意思？2006年的美国有一个重量级的政治人物叫做什么？佐利克，他已经讲得很清楚，我们初级班也看过那个影片，讲得很清楚啊。他帮助台湾进入 WTO， 甚至 APEC， 结果助长了这些主张独立的人越来越过分。他甚至佐利克很后悔，为什么？独立代表战争，美国是台湾的主要占领全国，根据旧金山和平条约23条的 A 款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s the principal occupant power， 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这里是他 handle 的，他 control 的，控制的地方。你在这里，
违背他土地的所有权，你甚至要越权，跨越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的权利，你要主张台湾独立，你是不是对占领者最大的挑衅？是不是？你挑衅占领者会有什么结果？战争 ，Independence means war。哦，所以这很严重的问题哦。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看标题，台湾民政府的官网，来，我们看一下最上面。来，目前，现在目前为止，会晓上网络的请举手。我问一下，你会上网的请举手。每一个人都要举，我要看一下，好不好？会上网的请举手。OK， 嗯，来 ，Top Ten， 好，这算顶尖了。现在很多人还是不会上网，甚至还有我，哦，我年纪大啊，啊，所以我不会上网，我不会上网，嗯，对。我实在有八九十岁啊，即卖阁拍拼，电脑饲个，甚至摕一百块，甲孙仔讲，会加教，免我上班，足积极个。社区大学、社区活动中心有电脑，就下名伫遐拍。伊讲，我问讲，迄阿伯是，你即卖伫遮练功，人讲，安尼则袂退化啊，上班咯。啊，真正伊差甲真厉害哦。上网记得来，我们看一下网址怎么写 ，usmgtcgob.tw 哦，所以你上网，你如果找不到、记不得那个网址的话，你就直接打台湾民政府，打的加哈，以及的首页的加嘛哈，主张立场来调解，主张立场哦，告大家来网上，好吗？我们再看一下几个标题，南京大屠杀，等一下再看。来，我们看上一页，这里台湾地位的声明。咱高级班，咱先说来看哦，来，这位看哦，台湾民政府对台湾地位的声明，自1945年8月15日开始，台湾重要历史事件甲含义如下卡哦。1945年10月25日，日军投降典礼。咱看文章一下日军旗下，咱家己国家的军团军营，哦，大家来记哦。咱是啥物人？日本人，咱本身就是日本人。阿公阿嬷日本人，爸爸妈妈日本人，是咱生落来，咱摕到中华民国的国民身份证。为虾米？因为1946年1月12日，中华民国当局透过行政命令。各位，行政命令有没有符合国际战争法？有没有？可不可以改人家占领地人民的国籍啊？世界上那么多国家跟美国打仗，我们举个例子好了，美国跟伊拉克战争战争的，伊拉克的人全部用行政命令干落去，伊拉克自12月18日开始，全部集体规划为美国国籍。你认为这样合理的，请举手；不合理的，请举手。好，谢谢。有没有合法？不合法。可不可以改占领地人民的生活习惯、语言？可不可以？包括改掉他们原先的国家认同，可以吗？对啊，所以没有犯严重很严重的战争罪。如果他们有按照战争法来实行的话，今天我们上课讲师会讲这样的语言吗？会不会？不会。应该讲什么语言？日语。对啊，啊不讲英语，因为咱跟美国啊，主要在咱讲的是美国，咱讲的是不是应该讲英语？对吧？包括啥？日本话，哦，因为咱的主要的所有权利是啥？日本天皇。OK， 咱看哦，重要历史事件含义哦，10月25日投降典礼，联军所主办，国际战争法中只不过是一个没有争议的时空点，可以表明交战国占领时期的开始。注意哦。
重点在这，这不是领土交割或移交手续。军事政府的军事占领，高建国军事占领，有把台湾澎湖的所有权交予蒋介石无？有无？啊，为啥叫做光复？在土地上的日本天皇的，而且日本天皇自1905年开十年的时间，在1915年的时阵，建立了啥完整的台湾主权。甲原先清帝国还无完成的中央山脉以东，这个高山的部分全部拢纳入管辖。那天皇有甲所有高山的人消灭哦，有无？无呢？甚至啊，天皇佫甲家己的皇族亲戚啊，皆有高山。所以啊，高山包括咱只要看咧，咱对啊较尊敬的呢。伊有呐，日本天皇的血统，了解了，日本天皇的血统。所以我们在这本里面来，我们看一下，借我看一下，可以了哈。这本《台湾基本法》，它的根基在哪里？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哦，当然你手上有的，你去慢慢看，里面有很重要的精神跟意义在这边。台湾要不要制定宪法？要不要制宪？不用啊，我们有什么宪法？大日本帝国宪法。为什么？复习一下，在1945年的4月1号，昭和天皇陛下颁布的行宪诏书，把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实施在哪里？台湾。好 ，OK， 谢谢。那里面就有写到有关高沙。那个比较礼遇的部分，那现在高沙的同胞现在人数有增加还是减少呢？减少，减少，而且严重的减少。哦，所以一定要保护嘛？为什么都被中国人有计划性的在消灭？哦，比当时日本天皇建立台湾完整主权的时候，还帮助这些高沙。的人民数量增加呢？有没有消？有没有消灭？没有，反而帮助他们更啊近代化，教他们怎么样过近代化生活。结果现在什么？连他们的母语都忘记了。现在高沙的同胞的后代，这些年轻人会不会讲高沙的语言？有的不会，我不会讲了，忘记了。那、啊、剩什么可以讲？就是现在讲的这个啊。完蛋了，完蛋了哦，都不会讲。然后可能知道什么叫 Amish， 但是其他的呢，像比较旧的一些传说，他们就不会了。哦，所以慢慢的这些可能大家留意嘛，要保护一下哦。OK， 旧金山和平条约的重点，看好谁是主要占领全国？刚刚有讲过，根据什么？谁是主要占领全国？条约要讲条约，根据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第几条？23条的 A 款。哦，谁是美国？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这是中国教下国际法学者完全误解的地方。谁才是主要占领全国？定义在哪里？征服者。这片土地上有两种人。哪两种？再复习一下。对，然后呢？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哦，当然有些第一次来上课会讲，这片土地上当然有两种人，哪两种人？查甫人跟查某人。正确，正确，人家上帝创造的嘛。哦 ，OK， 来，征服者是主要占领全国，因此呢，1945年10月25日开那个受降典礼。台湾澎湖开始进入什么交战国占领时期？台湾占领战争，有参加战争无？有占领战争，战书啊，战书哪有讲好战？对啊，啊，所以咱阿平常时啊，爱去思考，因给咱的资讯，给咱的一挂资料，
有健康，爱用花地去养殖，唔通讲伊好啊？哦，对，教科书拢对，啊，考试所以考试内底内容拢对，错。中国食品教材内底非常侪侪的错误，包括啥？太原五百万人假的，无缝呢？你身上穿红色衣服，骑着白马，然后被三地同胞射死。以前在国小读的书，真的还是假的？假的，很多假的。南京大屠杀是真的假的？假的，都要验证。好 ，OK。蒋介石敖西集团，看好哦，蒋介石哦，不是中华民国。根据麦克阿瑟一号命令 （Colonel Order Number One） 一号命令里面指定什么？蒋介石不是指定 Republic of China， 是江开县。蒋介石只不过是什么？来一起念：受委托代办占领事宜。代办什么叫代办 ？Agent 有没有遇过保险公司的业务员？有没有？他没有办法帮老板下决定啊？有没有办法？业务员可以帮公司下决定吗？可不可以？不可以哦。重要。权力的来源决定你的名分。台湾民政府的主管单位是谁？美国军事政府。所以大家记得，台湾民政府需不需要大家的民众要投票来支持？要不要？不需要，依据战争法。在战争的状态下，还有时间去乌鸦投票吗？服从的无代志，抵抗的马上就是机关枪就扫落去啊。所以以巴人发现的不服从占领，所以才能被屠杀。哦，所以这很严重的一个观念，大家要记得，占领者的意志代表命令，哦，不是说哦民主怎么样不一样。台湾现在的民主是什么民主？假的民主。在军事占领地，美国军事占领地台湾这片土地上 ，Formosa and Pastores 哪里来的民主？这个民主是什么民主？在中国殖民政权，也就是台湾 Authority of China 这个体制里面，他选的。人家一家公司，他选董事会选董事长，然后从里面的管理干部里面选一个当总经理，那其他呢选主任、选副理，就这么简单。各位，你有没有去参加他们的股东选举？有没有？有没有？各位有没有参过选举？有的请举手。没有吗？您都没选举吼，骗我巴肚疼哦。来。不参加算计下去，好，谢谢。有没有参加过选举？没有，对，他还是比较，因为不管政治吗？现在很多年轻人确实是这样的，我不管政治，因为政治跟我没关系，我上餐有饭吃就好。什么叫有饭吃？我们记得，我们人是什么？灵长类，对不对？为什么叫灵长类？有脑筋欸。可是大家有没有想到，动脑的机会都不多？没有欸，反而变成一个没有思考能力的人。在这个毒苹果理论的教育体制下，慢慢没有思考能力。你会去思考，欸，我这个土地是啥的？所有款凭啥？有属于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啥物碗糕？有话讲啊，中华民国是啥物碗糕？真正是啥物碗糕？为啥？1949年的10月份，伊就已经无去啊。好，啊，伊流亡来台湾，为啥流亡？因为离开原来属于伊的土地，流亡来日本天皇保有所有权的台湾台北市，所以伊的名叫啥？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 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所以去参加奥运，
伊书有名称叫啥 ？Chinese Taipei。为什么叫 Chinese Taipei？ 很奇怪呢。美国叫美国，英国叫英国，德国叫德国。为什么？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去参加奥运，伊是难民诶 ，refugee 诶。为什么叫做 Chinese Taipei？ 为什么外叫做 ROC？ Republic of China， 为什么叫做 Chinese Taipei？ Chinese Taipei 就是一个国家后壁才是啥流亡诶所在。哦，这代表爱记得哦。无为啥叫做美国爱白叫做 American Washington， 美国华盛顿，英国伦敦。我刚刚就奇怪，我现在叫 Chinese Taipei， 所以 Chinese Taipei 呢，变作中国台北、中华台北，还拢唔对，为啥？你要叫原来原始的英语 ，Chinese Exiled Government in Taipei， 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这名，规个全名你一定要记有清楚，哦，你才了解哦，什么是流亡政府，离开自己。原来的土地来到别人的国家的土地上，在运作他的政治体系。哦，请啊，西藏流亡政府里对印度的达兰萨拉，它代不代表原来的西藏？代不代表？代不代表叙利亚的难民跑去德国？可不可以在德国那里成立一个叙利亚的国家？可不可以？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所以大家要记得，流亡政府如果可以就地合法的话，各位，中国他就可以一天到晚赶一些难民出来，然后在全世界各地建立新的国家，就地违法，可以吗？不行。万国公法的观念从什么时候开始？就1840年、1840年，拿破仑席卷欧洲那些占地为王的观念已经没去了。大家开始用啦，万国公法保护家己国家，哦，所以爱记。好，来往上一点哈，往上，哎，蒋介石 ROC 的集团，你知道？类似哦，类似次要占领全国的占领集团，它不是次要占领全国，只是类似哦，很接近而已哦。为什么他是战败的战胜国？为什么叫战败的战胜国？因为他的朋友盟友一样，同盟国的美国。那美国的杜鲁门总统，也就是透过麦克阿瑟一号命令，只是什么指定蒋介石帮美国代办委托战俘的事宜而已。哦，就是请蒋介石啊做点国王，帮我办办的，哎。就是这样，哦，军事占领在美国军政府底下所执行，所以1945年12月15日，美国军事政府，英文简称什么 ？USMG United States Military Government 在台湾澎湖地区成立，而且占领地的台湾人民早就应该成立台湾群岛美国民政府的台湾民政府。所以台湾民政府的全名啊，请你来记，台湾澎湖列岛美国民政府。那这里当地的军政府呢？台湾澎湖列岛美国军政府跟美国民政府。为什么有军政府跟民政府？因为是战争法的阶段。啊，搁咧战争啊，我了解哦。所以有军政府跟民政府。啊，即马咧假的民主，被对看会出来。咱伫电视顶有看到，你一般民众咧抗议时，警察是会摕出两项物件，至少三项物件。啥物件？铁丝网、蛇笼，有没有？有没有看过？有没有看过？铁丝网跟蛇笼，一般正常国家会摕铁丝网、蛇笼对付民众，有无？没，美国有没有？你不是从美加拿大？对，加拿大有吗？民众在游行啊抗议的时候，警察有没有拿铁丝网、蛇笼、巨蟒？有没有？没有啊，那个正常国家，加拿大对吧？好像台湾不正常的状态。
没稳定。OK， 很容易理解的事情。1945年的年底，中华民国有两种不同的身份，请你会记得哦。1945年的年底 ，ROC 有两种不同的身份。第一，它是国际所承认的中国唯一合法的政府，那当时1945年哦。2017年，它代不代表中国唯一合法的政府？有没有代表？不代表了。在1979年1月1号开始 ，ROC 已经不能代表合法的一个中国。在台湾关系法里面讲得非常清楚，《台湾关系法》15条的内容，我搁甲各位当心吼，下关你搁学复习一下。1979年1月1日以前，美国承认为中华民国的台湾治理当局，台湾的 sovereignty 就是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是什么？美国的国内法，也就是1979年4月份由美国国会三读通过，那追溯到1979年1月1日，哦，这是为什么要接追溯？因为1978年的年底，美国卡特总统已经宣布跟什么，在流亡在台湾的中华民国断交，哦，所以断交。这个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怎么办？就延续到1980年的年底，那这个防御共同防御条约还接续延长到1980年的年底，但是关系法呢就接续这个空窗期，也就是什么，把中华民国在世界的地位转换了，他流亡政府的状态把它转换了，变成了治理当局，哦，他不能代表一个中国，哦，所以现在一个中国是哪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哦，第二呢 ，ROC 是台澎地区次要占领全国，这两个身份绝对不可以混为一谈哦。别跟人讲做伙哦，会不会合法中途啊？所以次要占领全国是 ROC， 所以 ROC 就归拢全部台湾朋友拢搞 ROC 啊，所以 ROC 是台湾澎湖的所有权人，对啊，错，错，哦，要清楚。所有权一直拢伫日本天皇遐，无因为战败投降，透过旧金山和平条约交予 ROC 也是交予美国，完全无，有完伫啥物啊？日本天皇遐，哦。因此呢，下骹事件发生拢属于国际法律内底战争罪。哦，我从去放小话讲俩。ROC 宣布1945年10月2号叫做光复节，伊讲的尊重嘛，袂用的，哦，所以因为光复节，所以会当毁坏伫台湾这面顶所有日本的建筑物，把所有遗产占为家己所有，变东产变苏产，底裤底下底变家己的家产，会用的无？开一个豪华轿车，内底拢囥啊！布地去收租金，中山北路、中山北路走好几遍去收租金，会用无？哦，那些查某在讲啥？廉政，哦，中山北路全部他们都要收租金了哈。来 ，ROC 在1946年1月12号宣布台湾人集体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对，我刚刚讲的捷山市地理1297号训练，哦，这。刚改变，哦，违反政经法。1949年年底，对台澎地区男性实施强制征兵制。你看我做个有效无？你讲占领地人民去做你的兵，我们被占领地的人民可不可以去当敌人的兵啊？可不可以？当然啦，啊，伊拉克的人。跟美国打仗，他不会说啊，被美国军事占领之后，伊拉克的人穿美军的服装，穿着美军的军装备，拿着美军的武器去当美军，可以吗？哦，所以再来第四点就是我刚刚讲的，把所有在台湾的日本的国产全部占为己有，变成中国国民党的私厂跟党产。这很多啊，招工银行是不是啊？是不是？
东洋之日，那个都跟他们有关系耶。哦，再来往上一点，而且现在有没有发现，咱有看过很多新闻啊，邮局也好，银行也好，为什么这几年短短几个月，哪会无代无志宕机？你有发现无？包括户政系统宕机，有没有发现？为什么宕机？够奇怪！千禧年、两千年的千禧虫又复活了吗？不是啊，哦，所以这个事情将来一定要调查哦。再来，1949年10月1日，中华人民共和国在中国北京武装政变成功，中华民国灭亡。哦，在12月中旬。将他的中央政府迁徙到占领中的台湾，在国际法上认是属于离开自己的主权领土，移到非自己主权领土日本台湾的举动。有没有看到中央这边啊？在国际法上认定，这个时候中华民国变流亡进入，依故国际法，无任何定俗、手续甲方法会当。和一个流亡政府变作当地合法的政府。换一句话来讲，一个流亡政府无论用什么办法，包括制宪、民主化、公投、民选总统、拓展外交关系，拢永远无法度自然演变作当地合法政府，或者是所谓的主权独立的国家。咱伫咧足侪电视媒体，包括网络上，听到遮个政治台湾，咱是啥？反帝台湾，政治台湾遮个人，拢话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名字叫中华民国，对还错？对还错？错。可是他们认为对，为什么？因为中华民国民进党的党纲第一条就这么写的，谁写的？林卓水写的，有没有问题？有很大的问题哦。把美国军事占领地的台湾占为己有，而且想把中华民国就地合法，变成什么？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就是台湾，有没有违反战争法？有没有？有，所以很严重的问题。来往上。在1951年9月8号，召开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会议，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都没有被邀请参加。他的理由是什么？因为已经成为流亡政府的中华民国，跟没有参加第二次世界大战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两个，一个变流亡政府了，一个没有参加，有没有资格？有没有名分？参加旧金山和平条约的签订，有没有？没有，没有办法。哦，所以这两个都没有。再来，生效在什么时候？1952年4月28号，在旧金山和平条约的第二条的 B 款规定，日本政府对台湾放弃什么？管辖权。是不是放弃所有权啊？没有。什么叫所有权？我们回想一下初级班。哦，讲师有讲，包括明天有个张英文张讲师也会跟大家复习什么叫 sovereignty。 sovereignty 就是所有权，完整的主权叫 sovereignty。 哦，明天要知道精彩的详细演讲，哦，你再注意听。哦，放弃什么？管辖权。就是今天和平条约第二条的 B 款内容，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rime to Formosa and Pastores。 各位有没有注意听到讲师所刚刚讲的 All right 后面有没有加 S？